修行必须要建立正知见，才能够适得本心。五祖曾对六祖慧能大师说：不是本心，学法无益。若是本心，见自本性，即明丈夫、天人师、佛。是本心呢、啊，那就你记住的正见，那是实相真理。那为什么说你不是本心，学法无益？因为你盲修瞎念，那里抓抓，那里抓抓，所抓的心呢、啊，都是在观念跟概念当中。所以说啊，让我们修行啊，有很多人接触很多法门了、啊，但是你接触到那么多的法门，那你的心就因为接触这个法门而安心了吗？我们要问我们自己，你不管修什么法门，你这个法门真的让你的心能安下来了吗？在你没有安下来之前，就有可能就是不正见。那你要正见呢、啊，最少你的心呢、啊，你就是要知道实相真理。什么是实相真理？你要符合我们的本心，我们本心就是实相真理。你要符合本心，那你才能具足了心的正见，心的看待世间的一切，你会正确，那就是正见。习得佛法知识不代表有正见，至少必须证得出果，或达到禅宗所说的明心见性，才算是具备正见。在习气妄心未除尽前，学任何法门都无益，反而还会入迷。视得本心清净，自能万法无碍，即名为大丈夫，可成为人天导师，或甚至悟得佛性，成为脱离三界的觉者。法界新闻蔡孟章刘明明高雄采访报道。